阿三正在切割一个塑料水桶，切开之后就把它给放到了水里，竟然还能当做小船来使用。一个人坐在一半的水桶当中，看起来效果还可以。就算是一整个水桶，也可以当做小船来使用。这一次，一连把3个水桶给固定到了一块儿，这样也可以漂在水面上。这看起来不比刚才那半个水桶要强得多吗？既然空水桶能够漂在水面上，那么如果把空水桶换成空的塑料瓶会怎么样呢？这一次老外就准备了500个塑料瓶，把塑料瓶都给粘在了一起，然后放到了自己的床上。接下来就来到了河边，把它给放进了水里。原来是用这些空的塑料瓶做成了一艘船。这艘船看起来真的是太简陋了，只有一个光秃秃的平面。于是就打算做一份升级，重新准备了一些塑料瓶。这一次准备了1000个，还是同样的方法，用胶带把这些塑料瓶给固定到了一起，并且在小船上面还做出了一个棚子。现在这个小船看起来就比之前的要豪华得多，放在水里也完全没有问题。从远处看就好像是一艘真的小船一样。又准备了一个螺旋桨放在水里来推动小船前进，毕竟还是用胶带固定的，在水里泡的时间长了，上面的瓶子就有些松动。大家可不要模仿这种行为呀。